说你受到了不公平，可是大人的生活也差不多。要走的路刚好有不同，心有悲伤，莫名其妙的过。先去看看世界的另一边，可是现在没钱没时间，往后要拿钱换时间，现在要拿时间换钱。为什么这世界如此的悲观？眼睛看到的只有黑暗，18年都被女孩喜欢，这种冲却相当极端。歌词好钱，球鞋又涨价，因为朋友们疯子的想法，幻想总被现实给绑架，想夜魔却只有桑塔纳。时间走。